事往好处想，就会给人带来希望。你看，你就高估了你的对手了吧？我偷偷从旁边走。计划取消，我的任务是保护你。可是，如果没有人出得去的话，所有的人都得死在这儿。这是你说的，怕我吗？如果我都走不出去的话，我也不会后悔的。但是因为我害死了所有的人，我不会原谅你，我也更不会原谅我自己。侯子健，我相信你。你要活着，一定要活着。你要活着，你要活下去。
先生、賢明な判断です。特産隊は水眼寺を総達を利用して我々を騙そうとしてた。そしてあの中心人物はもう一人の女医者と隙をついて我々の封鎖を突破する。結果は先生、特産隊の上医者はすでに我らに消した。だがその中心人物はとってもずるくでやっつけながだ。途中からまだ他の特産隊員が戦闘に入って矢沢を撃退するしかできません。今矢沢はまた集落の中に引き込んで隠しました。中国特戦隊と集落の人たちがしっかりと中に閉じ込められていて、戦略を中国軍に知らせないと確定できれば勝利するのは我々だと期待できる。はい。明知道送信危险，为什么让胡医生去？真想听听你这是什么狗屁计划！计划一旦说出来，就无法执行，你们谁也不会同意。这么危险的任务，你居然让我们家小姐去！我他整死你！干什么你？都住手！我是自家的兄弟，有什么话不能好好说？自乱阵脚、大动干戈的，就不怕外人看着笑话？队长，你这葫芦里到底卖的什么药？你倒是跟我们解释解释。解释什么？人他妈都死了！胡医生还活着，